当我们开车等红绿灯的时候 ，AT 自动变速箱的车是我们保持在 D 档踩住刹车好，还是我们将档位切换到空档踩刹车好？现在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是液力变矩器，它是所有 AT 自动变速箱里边都有的动力传递装置。这个液力变矩器这一圈是焊接在一起的，所以要把这个焊接处全部割掉才能打开。来看一下啊，液力变矩器现在已经切开了，这个是泵轮，这个是导轮，这个是涡轮，这是变矩器的锁止活塞，这是变矩器最后端的壳体，这样呢就组成了一个完整的液力变矩器。现在我们把液力变矩器安装上去，看一下里边到底是如何工作的。泵轮、导轮、涡轮，这个是液力变矩器锁止的活塞，它有4个凸起，相对应的于涡轮的4个豁口。这个是液力变矩器最后的外壳，这样呢就组成了一个完整的液力变矩器。液力变矩器通过这4个固定螺丝安装到飞轮盘的4个孔里边，当发动机做功时，飞轮盘带动液力变矩器转动，此时泵轮转动的同时，通过里边的液压油带动这个导轮转动。可以看到此时半轴是不跟着转的，然后导轮再通过里边的液压油把力传递给涡轮，涡轮转动的同时，可以看到半轴是在动的，然后半轴把这个力传到轮胎上，这个时候汽车就可以正常行驶了。当发动机处于中高速以后，锁止离合器的这一圈摩擦片就会被变速箱里边控制油压紧紧地压合在这个上边，这个时候发动机的转速与涡轮的转速是1比1。当我们处于 D 档等红灯的时候，由于发动机在正常的运转，所以泵轮也跟导轮也在运转，此时产生一股液压油带动涡轮转动，但是由于踩刹车给4轮强行制动，这个时候半轴和涡轮都会强制停止运转，两股力量就会起冲突。这个时候液力变矩器、变速箱还有半轴甚至发动机跟变速箱的悬挂装置和底盘都是同时处于一个受力状态。如果我们等红灯的时候从 D 档挂到空档，发动机带动液力变矩器转动，此时变速箱内部是在空转，所以半轴就不会跟着运转。变矩器、变速箱、半轴、发动机和变速箱的悬挂以及底盘都处于没有受力的状态。根据以上对比可以看到， D 档踩刹车的时候，液力变矩器、变速箱、半轴、发动机、变速箱的支撑装置以及底盘装置5个部分都在受力，但是挂入空档5个部分都不受力，所以哪种方式等红灯更好，其实已经很明显了。如果这个视频能让您的变速箱及胶套悬挂装置延长一定的使用寿命，那么请把它分享或转发给您的朋友。好了，今天就分享这么多，爱吃爱技术，点赞加关注。